央视网文娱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关晓彤，我在耀眼当中饰演的是秦野。Hello， 央视网文娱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李云睿，我在耀眼当中饰演的是邢武。第一次合作，很多人就好奇，合作这部剧之前有一些其他的交集吗？还真没有。那合作之前对对方的互联网初印象又是什么？你对我什么初印象？初印象？看着我的采访长大的。我妈打我掐大腿这一块的时候特疼。那倒没有，其实就是看戏长大的。我上学的时候看过一个，你上学的时候你上什么学啊？我其实也有点忘了，但我记得挺早的。然后那个时候叛逆少女，我记得是，然后还挺多戏的。我以为你是我的影迷。可以这么说。那小陈对小林的互联网印象是什么？因为我是之前看电影很喜欢小林老师的电影，然后也会关注他们的一些团综吧，我觉得是非常努力刻苦很敬业的一个人，然后见到本人发现也是这样的，但我觉得这是比较乖的那种类型。没想到后来演起邢武来，然后日渐融入了这个角色后，发现原来这种叛逆是可以被激发出来的。大家看到两位的组合都会觉得很有新意，也听说开拍之前都有恶补一些相关的题材，那去看这些剧的时候着重的是想学习一些什么方面呢？我主要想看看就节奏的问题吧，因为我觉得这种剧其实演戏来说节奏很重要，就你得卡好一些点儿。我也通常会看看学一学他那个就剪辑点，就稍微从宏观的理念上面也去就 get 一下这个偶像剧是一个什么概念，最后剪出来呈现的是一个什么状态，等于是从这两方面会去看一看他们。但至于表演的话，我觉得还是更多的跟对手演员和导演大家一起共同创作出来，是一种新的东西。我们主要看的，我觉得是从它宏观上去看一看是一个什么节奏和一个怎么的呈现方式。我当时看的大多数是偏向于跟邢武这个人设气质啊比较相像的一些片子，然后去从人家演员比较好的呈现上去找一找我有没有可以身上挖掘的点，去更贴近这个人物的气质和外表。其实刚开始我记得表演的时候会有一点去找的感觉，是会有一些保险的，他还没有真正的完完全全的融入这个人物。最后看完，包括说自己演着演着一场一场一天一天的，是越来越松弛的会。所以我当时主要在影片上去寻找人物气质，然后找到和自己契合的一个表演方式吧。对，越往后都会给自己添草加戏，加很多邢武的那些下意识的行为。对，刚开始就先演准了，慢慢的往里塞一点东西，然后配合的一点一点的往里塞，就越塞越满。现场哪些戏是现挂的？你自己可以品一品，就是一些导演没有喊停的时候，感觉因为我自己其实看的时候，发现其实大家最后因为磨合的很好，很自然，会有很多就是那种不经意间，因为我觉得这种两个人磨合到后面角色来说，其实很多下意识的行为和不经意的举动，都才是那些最生动的瞬间。导演很好的把这些捕捉下来，呈现给了观众，然后我发现大家也很喜欢，我就还挺开心的。然后上次拍线我记得快10年前了，这次为什么会选择这部剧回归线了？首先我觉得剧本还挺打动我的，它也是那种真的清晰，相对生活流一些。其实我真的觉得它是偶像剧，直到我看到了一条热搜，耀眼生活化演技，我说怎么到了我这又变成了一些烟火气？我还以为自己是那种很唯美偶像剧那种感觉，但我觉得这样挺好的，因为我发现大家也蛮爱看这种的，一些清晰、真诚，然后细腻和治愈的东西在里面。剧本有成长线，我很喜欢，然后人物我觉得很丰满，人设大家都很好，也有一些缘分在吧，所以还挺开心的。小林这次是顶着黄毛出场，很多观众就说妈妈，邢武这个黄毛不一样。你看到这个评论，你的内心 OS 是什么？这个黄毛确实不一样。首先，他这个黄毛不是他主观意愿上的，其实是他妈妈给他染的嘛。作为他的理发店的实验去染的这个头发，大家可能刻板印象的觉得黄毛相对来说比较叛逆的嘛，但其实邢武就是有这样一个反差在。他虽然刚开始是一头黄毛，或者说大家眼里他有一些桀骜不驯，但其实他内心底色是非常温柔善良，然后细腻又体贴又有担当有责任感等等很多优点了。对于黄毛这个，我就觉得说黄毛呢是一个人的发色，但是不是他的底色。目前尝试的有白发，这次有黄毛，那之后有没有一些想尝试的其他的发色？都行了，我挺喜欢一些创新啊、突破呀，或者有一定程度上的挑战的东西。刚开始说
它会有一个头发的颜色变化的时候，我说，哎，那是不是得顺拍，得染一下？后来我们其实是用假发呈现的嘛，就黄毛和这个黑发来回切换。我觉得他也在表演的上面帮助了我呈现这个角色。两人在前期有很多互怼、拌嘴的戏份，但是其实你们两个看起来性格淡淡的，那演这种急头白脸、吵一架的戏份，之前会做哪些准备？名真其手，感觉就是吵，投入的吵，认真的吵，可能激发了我们的底色。那现在还能记得当时 NG 了最多次的对手戏是哪场？最多。我觉得我们还好吧，还好哎，没有太，甩拖鞋，甩拖鞋因可能比较多为不赖我俩赖拖鞋。导演可能就是要很诙谐的一个效果，那个拖鞋真的是甩得特别高，拖鞋还在空中飘，然后我们俩就已经走有点出来，漫画感那种感觉。对，所以那个可能 NG 的比较多一点。因为是偶像剧题材，两人的身材管理都更加的严格，咱们剧组还是跑步上下班，这个传统是谁带起来的？自发我吧，我先开始跑吧。他其实也跑，就说他是从一开始激励了我，然后我开始跑步，然后跑着跑着，然后他又也恰恰开始跑步。对，我那会儿是在健身房里待的比较多，对小童是跑步比较多。对，我那会儿就是主要一个增肌，我减脂。那这个小龙当时那个彩椒碗在吃椒盐那个时期特别火，那小迪你有没有尝过那个彩椒碗？对不起老师。因为我当时吃碳水比较多啊，我就要多吃一点碳水，保持我的肌肉，所以彩椒碗这种低碳的饮食不适合我当时。好圆，好圆，好的。那两个人有没有一起录制那个吃吃喝喝美美呢？对不起老师。这是什么东西？这是什么东西？吃吃喝喝美美是什么？是我的美食频道是吧？对对对。啊，那我们之后也可以给大家录一录。行。那这一次剧集其实在威海的海边拍摄，很多海鲜嘛。拍摄期间有没有吃到特别喜欢的？那会儿我没有，我最近在青岛拍戏，我觉得有个很好吃的海鲜叫海灵菇，是那种章鱼的那个吸盘啊，然后因为它脆脆的又很低脂，然后蘸那个酱油很好吃。这一次还互相长进拍了宣传的物料，然后对对方的拍摄技术打一个评。我不太相信你的技术。但我今天已经打脸说，拍的真好。我今天早上一过来我就问，你知道那是我拍的吗？我说我说拍的真不错，我这个角度拍下来人果然好看，从这个高角度。那你们拍的时候是指导型啊，还是任由模特随意发挥，让自己调角度型？任由随意发挥。我们都是随意发挥，可能还得互相逗一逗什么的。话到这里了，我们上拍立得。哦 OK 是这个点啊，这个点哈，我先给你拍，用这个吗？来了，来吧。那你先给我拍，我看一看。看门在哪？我想想看啊。哦，这好。我再来一张。他好像是比赛哦。哎，你拍的不错呀，漂亮啊！他拍的真可以，这个光也很好。可以。距离高考还有不到10天，请我们两位给高考的学子们送一个祝福吧。希望大家都可以考出好成绩，金榜题名。希望大家都可以拥有耀眼的青春，金榜题名。最后一题是让两位用耀眼的不是，而是这个电视造句，给大家安利一下这个句子。耀眼的不是这一瞬间，而是未来的每一个时刻。耀眼不是一个人的闪闪发光，而是一群人的彼此照亮。就是我觉得现在其实大家都挺卷的啊，我本身也很卷，说实话，但是他的卷超出我的想象和超出我的意料，优秀、高能量、纯真。我说实话，我是第一次遇到这么自律的自己，很自律，很认真，很爱笑。合作感受就大家每天都很开心，然后可能也是就同龄人，大家脸都也很一样，就都很自律，都很卷。大家都挺卷的。